狩猎呀？不是说了有狩猎吗？大呆，来，大呆，大呆，把那个桌子擦擦啊！大虾啊，油焖大虾，这个傻东西，哎，大呆，完了，非得这个？哎，你看他认的那个，他不认的那这个。你看了吗？他认得你这个，原先你因为老使这个给他拿回来，完了，哎呦，这儿呢，还有啥？这儿呢，今天有啥？拿着这妈妈给你拿吃。哎呀，也大虾，没事，妈妈给洗涮涮。走，快走，前面带路，快前面带路，妈妈给拨去。你瞧开着了吗？开着呢。刚才给我介绍个女朋友。来，回头。是不是大虾虾？哎呦，瞅瞅眼睛都直了！哎呀！人这工作也挺好。哎，下来，快下来！哎，来，妈给缩里了，快来！哎，快吃去！大蛋儿，这儿呢，你吃一口，快来！大呆都吃了。对这个大呆，球子啊，大屎球子能拉能吃。比小白鼠还粗。大蛋儿。你吃不吃啊？这是啊，咸。你吃不吃？他就是玩。给苏着。找对象、结婚生子，那不是说是个人，说瞅脸。哎，你还舔一口啊？舔一口尝尝。哎呦，今天屁股对人无法无天。舔一口的，你又不吃。这真是差一口举枪着。你又无法无天。大屁股一对。啊，咋了？嫌我脏还？你不是我哥吗？蛋，你要知道，有时候嘴上也就说一说，知道吗？给，来过来，这，来，过来，厉害知道吗？哎，坐那吃，对，坐那吃，吃饭之前。我也舔一口，你吃不？我这不就是我舔的吗？吃。是，你看了，他就在桌子上，你找舔来舔去，你就不能康咬。哎，对，咽下去。大呆康，一直下啊，3口没了。吃点东西可难了，小东西。这点吃了，吃一只虾，哎就行了，这是蛋白质就可以了。对，把那再吃了，真好孩子。自己尾巴好玩是吧？嘿，自己都自己玩，真好。嘿，真好玩。哎呀，妈妈，我这个尾巴真好玩，我也觉得挺好玩的。
谁家小狗啊？嗯，这让这头动窝了。不给拿屁股对吗？这头踩奶呢？哎呀，这小子多大了还踩奶呢？快睡觉吧啊！去是。还菜，瞧瞧，我们就一直看着你呢。你说你还不走，大呼噜那么响，都没法跟你一块睡，吵死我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，在这睡吧，在这睡吧，躺这睡吧，哎，哎，躺这睡吧啊！他往那等着他，因为爸爸的臭味儿太吵了，这呼噜打的甚响。哎，是睡吧，睡吧，睡吧，啊！哎呦，这爸爸真不讲究。不是打呼噜就是放臭屁。今早空气炸锅来烤蛋挞，买的那个蛋挞的皮儿和蛋挞液啊，这个也在橱窗里呢啊。你自己爱吃蛋挞的可以那什么烤。拿一个还得把那个那什么上边那个锡纸盘拿来。1.5升的空气炸锅啊，大容量的啊，烤一只整鸡，烤羊排，炸牛排，煎牛排，烤薯条，烤白薯，烤南瓜，我都烤过，爆米花，薯条啊，烤鱼，烤鱼也好着呢，知道吧？锡纸盘也在橱窗里呢，风琴纸盘都在橱窗里呢，就是空气炸锅的专用啊，全在橱窗里呢啊。搁在这里头，然后把这个打开之后，啪啪啪，烤能烤几个？能烤6个吧？烤5个，5个没问题。这儿还能再搁一个，还有大号的啊，锡纸盘还有大号的呢啊，你可以买大号的。不能倒太多。说5有点挤嘛，还有的是斜着的。没事，到时候一招热。倒1/3就行。对，行，现在蛋挞有蛋挞这个。是，就这儿就行了，这15分钟呢。嘿，可以嘿，哎，赵鹏可以嘿，你看跟买的似的吧？哎，你尝尝，哎，瘪了，你看刚才是鼓的，可鼓了。还可以买点鸡翅啊，咱橱窗里有鸡翅，2两鸡翅，哎，烤点鸡翅，烤点蛋挞，是不是？汉堡咱橱窗里也有，知道了，汉龙是3观整组，挨了一。